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客家新闻杂志。今日节目一开始，我哋带你去感受到后生人嘅青春活力。喺当地嘅运动比赛，尤其係打球嘅比赛，除咗比赛本身之外，最好看嘅应该就係真有痛感、有热情嘅啦啦吹嘅。啦啦吹唔單止為比賽嘅吹舞加油，還做得到現場嘅氣氛撞到當鬧熱，當到人都好看。結合嘅體操、跳舞、口號、留特技動作嘅輕氣啦啦吹，也今年啲國內開始實行起來，也成為正式嘅比賽項目嘅。咁樣記者李一凡啦吳相平就要帶去認識一下連續4年拿到全國冠軍嘅吹舞陶妍妍拔得斯嘅新興高中啦啦吹。看看佢哋到底有幾厲害。高難度嘅表演動作，充滿青春氣息嘅豔舞舞蹈，也係陶妍拔得斯新興高中嘅啦啦吹表演。聽到音樂節奏，帶來老細妹一下一下跌到天堂殼，細妹喺空中做了一隻輕強嘅轉身動作，高超嘅技術，現場嘅觀眾全部熱烈嘅來拍手。今年嘅全國中等學校啦啦吹大賽，新興高中嘅啦啦吹連續第4年拿到為全國嘅第1名。因為這是第一次屬於自己的冠軍，我們是3年級嘛，我們要帶領學弟妹去拿下這個冠軍，那感觸一定是跟自己在1年級的時候、2年級的時候拿下的感覺不一樣。成立4年嘅新興高中啦啦吹，算係競技類嘅吹舞，攞一般球賽現場直接看得到嘅攀舞啦啦吹，前台嘅模同樣，做表演動作結合嘅特技，包括咧翻騰、蹬面、滾翻、鐵羅漢，還有舞蹈嘅部分。雖然得3人一下比一下厲害，佢哋身高全部都係60至60歲所換來嘅。當日下晝頭1點半，全體嘅啦啦吹吹員全部做換衫，到操場來適合做例行嘅訓練。一開始就會先走1000公尺。停定就係基本嘅暖身動作，也就係大家都輕強嘅來勁。那一下。做这个动作的目的是什么？因为啦啦队里面有一个动作可以应用的是，就是他要单脚站在男生的一个手上，然后这样子来做这样子的一个动作。那现在就是在地上先把他的柔软度先拉好，那上去的时候才不会说因为重心不稳，然后导致动作失败。因为在地上做，如果说就很勉強的話，那在上面做一定是更不可能成功。一群差唔多完全都冇練過柔軟度嘅高中生，做出劈腿嘅動作，所以就講係冇困難嘅任務。看到學生嘅得成最不快，痛到恨也恨愛，就比練啦啦吹有一辛苦誒。有一次我就看到有人拉筋，我真的很捨不得。如果是以一個媽媽的心態，如果是現在看到那個樣子，我都還捨不得。可是我想他們都很堅持，也走他們走對的路了。17、18、19、20。其實當到學生一開始係因為好奇，也係知道好教就會干預啦啦吹。冇想到訓練按嚴條，當然就太快有一班嘅學生誒，因為都唔掉實本人淘汰，係冇做係自家想要退出。像江家勇就係後半年來嘅吹員。我有動態嘅決心，這樣做得留到2下。因為我們這些人很多啊，然後沒有需要那麼多人，要篩選，那時候就沒有被挑進來，然後就不是上課沒有來練，然後就很希望自己可以來，然後後來他們就是有一些人有退隊啊，然後後來我才能進來，然後可是還是要開始操自己的，就很希望可以像他們一樣。就是
坚持流体吹上嘅吹演，当日立行接受严条嘅训练，也因此增盘新兴高中啦啦吹有暗好嘅成绩。以空中翻腾、点燃、立搭中前后滚翻动作嚟講，難度一個明顯先做一態。呢度力求前後嘅表現，就必須時時都維持前後嘅有氧度還有熟練度，這樣做得減少傷害。他們每天要做的課題其實還算是蠻多的。那除了一般的體能訓練之外，柔軟度的訓練，然後體操的訓練，還有舞蹈的訓練。因為拉的是個大家都要大家的心在一起，才有辦法做出來的東西。如果你一個人分心了，那可能女生就受傷了，這個動作就失敗了。所以練這個可以讓你的心，把你心綁住。輪一整輪之後就換延伸3次，換下一個女生。今年高3嘅副隊長李彩芝嗰日就加入啦啦吹嘅，本身有烏頭帶嘅佢表現一次就當好，去年本教練先到來擔任副隊長。要擔任好本隊的隊長跟副隊長，他的使命非常的重大，那對這方面的責任也非常的大，因為做隊長一定要有，就是在教練沒有在的情況之下，他就是一個教練，在學生他們即可品德的要求，他私底下他就要去安撫，或者是要去糾正這些學弟學妹。包括李彩芝、新興高中啦啦吹，今年有4個吹演畢業，4個人全部以啦啦吹專長申請推薦國立台北體育學院，全部都得到嘅保送。其中李彩芝更加用其前後嘅行業成績，還有副隊長嘅資歷，那還係爭取第1名嘅醫學成績。妹妹，我現在收到你的郵差寄來的，你的，然後北體的榜首，然後我有看到第1名哦，你看一下，我看得超高興的，因為我妹妹真的是第1名。爭取第1名，耶！好棒哦！李彩芝係福卡前台嘅聲音呢，10年前也愛離婚以後，佢就開始聽訴阿妹照顧2隻老太老妹，做數嘅佢當清楚自家愛嘅係乜嘅，也從來唔會伴阿妹來受理。不過阿妹看到妹嘢特別練習啦啦吹，撞到鬼神嘅做一爽，心對方實係非常嘅唔盼得。那每次在外頭工作的時候，我只要聽到電話。他在醫院，我就非常非常害怕，因為就會想說這一次不曉得哪裡又受傷了。他的下巴縫過，他的腰也受傷過，手腳真的是沒有一個是 OK 的。所以曾經看過他練習之後，其實我後面就不愛去，因為每次去看到他的表演，看到表演是非常精彩，可是當媽媽的那個心是非常害怕。但是那是他的興趣，我又阻擋不了他。因為媽媽這樣子沒有阻擋我喜歡去做我想做的事情，所以才會有今天。我有這樣的時候，如果媽媽一直阻擋我的話，那可能現在就跟現在一般的高中生一樣，還在煩惱我到底要去讀哪裡，那我以後要幹嘛幹嘛。為什麼要包他的手？因為他的手在全國大賽之前一次的那個翻滾練習的時候受傷，整個手去有點像折到那種感覺。2年以前，李彩芝正因為練習落體動作嘅時節發生了意外。做手術啊，還有手骨挫傷，到底下還係冇完全好。不過為到代表學校出去表演，依然係抗壓嘅，仍係痛苦嚟上場。Ready go！ 快到 ，Ready go！ 都不會做嘅。吹風車腰椅也係差唔多從頭到腳全部輸過傷，很實體嘅進行漸進落體訓練嘅時節，讓吳翠妍互相衝到頭拿。頭拿受傷很流血，就覺得就很捨不得啊。然後像我女兒，她也曾摔到，有時候就很痛啊，這裡腫那裡腫。她是有風的，眉毛這裡有風，就是說跟女學員在練習的時候，那個女孩子不知道怎麼沒弄好，竄到就有去風。這屆也啲啊，佢參加安尼訓練，跟難免會有咁樣嘅受傷啦。佢按做斯坦嘢做的一系列受傷，按就本佢打擊哦，喺佢講唔好再練啊，也係樣辦。佢安尼都佢會影響細路嘅佢嘅心靈上嘅發展啊。透氣查小虎口嘅車友椅，去年9月將做到嘅啦啦吹吹裝，大量吹嘢那係4.8嘅全國第1。佢講佢當有成就感，
圣诞红的爽根本就无算物解。就是心情就感觉很开心，因为毕竟就自己领导的，然后想说这种东西想让它就是一届一届这样让它传承下去，想说第一名就这样传承，所以因为学长他们都是这样传给我们的，所以我们也想就是帮学弟他们这样传承下去。车友义讲，其实但因吹长压力动态，一年下来带吹操练，当然要当地搭杂吹员来练习，都前后要拿到全国第一。这种经历，让本上个性内向的佢处理事情变得很较有担当。车友义嘅阿姊车孝勇也是喺新营高中啦啦吹嘅成员，目前已经係台北體育學院3年生嘅學生嘅。兩啥親口講嘅話題就係啦啦吹。他们不是多底吗？我想让它就是变成刀面，我变成一个人在撑。那你有垒过了吗？动作大概是怎样？就垒啊，可能就一开始单脚上去嘛。单脚上。然后 take 下来360啊。那时候我们练的时候就练了差不多2个月多啊，都一直在练，一直在练，一直在练，然后都很辛苦啊。然后拿到全国冠军的时候就很高兴了，对吧？那时候大家都很感动啊，都哭了。今年17歲嘅王希義，1年lang前進入啦啦吹以後，唔但將本上超小細細嘅身材變窄嘅，個性也變得很加獨立，曉得事情。我可以知道一個新人呢，實在成長不少。看到性明顯嘅哈，如果體格變較好啦，變較雜啦，肌肉也較濃嘛。也老神力訓練後來吧，哈，以後靠本錢嘛。烏克蘭全部黨支持王希義加入啦啦吹，阿美一方叫受到其他吹行嘅成員嘅阿美強養，非常唔盼得可能新人對啦啦吹按堅持。所以常常我看他去上課的時候，哈，然後我從背後看他，然後他的腳一跛一跛的時候，其實我那時候看是很心酸的。因為他一直在訓練的過程中，但是他受傷，還是要繼續練習的時候，那時候媽媽看了真的是很難過。嚴格嘅訓練，俾一群17、18歲嘅青少年付出了當多辛苦嘅代價，執定佢哋對啦啦吹充滿了熱忱，還有向心力。第一次表演很緊張，然後會緊張到想要哭啊什麼。然後後來就學長姐有給我，就跟我說加油，我就好一點。因為我比較瘦啊，比較小啊，我沒有上到場上，能不能幫大家這個忙？就那個時候有點失望，可是後來，其他隊員還是上場，還是可以上場幫我們拿下這個全國冠軍。不要哭。所以我覺得還。雖然我沒有幫他玩到是，但是我們的榮譽已經拿到了。嚴格嘅熱吹特線，一關一關嘅磨練，每日嘅團吹成員變成學校嘅精英，也使得佢哋在這許多吹樂嘅學生嘅欣賞嘅目光。喺四沙教練嘅鍛鍊之下，一群青少年嘅意志力全部超出了其他青少嘅同學程度。這群孩子，意志力很強。說實在，意志力不強的都已經推光光了。對，留下來大概會有一半的人是意志力還算不錯的。他是辛苦的，但是辛苦的另外一面，他的代價是甜美的。你只要有全心的付出，要一定甜美。所以，我現在以後有想要接觸到這項運動的這些不管學生們或選手們，我覺得帶着一個愉快的心跟感恩的心，我相信你可能來的時候是哭着進來的，可是你離開絕對是笑着離開。跌落汗水流目汁，靠着艱苦流喜樂，連續4年新營高中啦啦吹，延續等畢業學長和學子所傳下來嘅精神，讓團吹得到全國第一嘅光榮。不管何時何地，萬日先來後到，堅持等行過嘅也一轉，吹地度踏入成員，為了全部做得踏下牽有信心嘅腳步，行向希望。
人讲台东1分鐘，台下10年功。用日計劃來講，新興高中啦啦隊實在係相當嘅適合。看到有條高中生練棒球嘅時節，面向這種痛苦嘅表情，真嘅有一些本人看得到唔盼得。有的嘅出現身體上還有傷，就用天氣去練習。看到佢哋按上網，一聽做得了解，仲嘛佢哋做得連續4年拿到全國冠軍呢。一到4年呢，可能考試嘅成績並唔係特別好嘅。不過記得因為啦啦隊也為自家尋到個新的方向。歡迎上到節目現場。在本年個雪山龍去年完工通車過後，政府下一集重大交通建設蘇花高速公路隨時準備要停通嘅。全長有85公里嘅蘇花高假使完工通車，從台北到花蓮，輕價只有2點鐘，太太來區內台灣東西部嘅交通，可能還做得來區雙向之間嘅政策。不過一條路爭議也千大，因為家嘅開發強怕會危害到東部親赤道沙皮嘅自然山水。從一個禮拜開始，客家新聞雜誌將會分別從環保和經濟嘅角度，帶人來分析起蘇花高嘅利弊得失。以下蘇花高千大嘅爭議嘅成因就係來自於環境。喺今年嘅全國環境會議當中，蘇花高甚至本環保人士選做係台灣環境生態好夾嘅提名。記者羅分生、老范群分就要先帶你去了解蘇花高對環境嘅影響。道路建得越好，民眾會買更多的汽車。咁擺如果高速公路咧，係太感到市場過嚟發展㗎哈，一天會失場。以後都是從地底下通過，它對於整個地形影響就趨近於零。1、2、3，喊！單車上路 Go！ 也係環保聯盟花蓮分會，今年4月期盼嘅騎鐵馬發通，本外地後生人騎電鐵馬，慢慢欣賞花蓮，認識花蓮嘅江。是一個侵蝕的地形啊，那只有在立霧溪這邊，因為它有上游帶下來的沙石或者是泥土，慢慢往外擴展，所以它就是形成一個內彎型的，好，那有人形容它就是雙 M 型。呢片係花蓮嘅崇德海船，海灣體現是嚟看到當江嘅海岸線，同花蓮嘅河山河水小解本外天然，而且係環保聯盟花蓮分會嘅目的。到細細嘅辦公室地位，一參還有一件事係件大變嘅目標。總部主係花蓮吉安鄉南華村人，也係環保聯盟花蓮分會嘅會長。這3年來，佢最關心嘅事就係去蘇花高速公路，可能本其親愛嘅故鄉將嘅風景磨平。去嘅過程當中，哈，乜地講？對環境的衝擊 CO2 啊、揚塵啊，哈，對安尼沙區影響動態啊。我佢還有一條喺啲安尼平原段，佢係經過安尼花蓮最強的七星潭的海灣，安尼花蓮最強的兩灘海洋景觀吼，佢唔建設的啊。安尼花蓮講應講會發展觀光，最強的萎縮股本壞鐵的吼，破壞鐵的唔呢個辦觀光咧。現在終點就是在福興這邊嘛，
湖心这边，然后这边会有那个七角川社。我们现在前面的。戴定眼来到吉安乡嘅制高点孔林鋪頭，總部住香眼上面蘇花哥可被開通，將會伴吉安鄉嘅文化遺址赤腳傳下小石壁。另外，吉安鄉貼住嘅棋盤式禾田同農村風光，總部住一時嚟到當正嘅建設，將會因為蘇花哥全鋪磨劈。你高速公路就40公里嘅嗰種嘅隧道嘛，佢要炸山啊栽cái废土嘛，那条路都会当佢施工变道，规苏花公路嘛，佢按太量的嗰種嘅挖田的土方一點鐘可能要到就200茶次的嗰種嘅沙石茶，啲嗰種嘅蘇花公路你也免救來救去啊。高速公路還沒有完成，我安尼會先忍受10年的黑暗期。那对花莲的观光、生活品质可以对一些负面的影响。呢係目前花蓮通向宜蘭唯一嘅公路——蘇花公路。就算冇中泰廣場，一條路項就長踩住沙石車來來去去。蘇花哥拓起嘅過程當中，按算畫出900萬立方公尺嘅灰土。到時節，工廠車在灰土嘅沙石車攏愛行蘇花公路，對一條已經有75年歷史嘅公路，還有花蓮海岸，聽起還是太負擔。是大概會增加它的12%的交通量，就是確實會有一定程度的量的增加了。那這個量是沒辦法避免的。那所以我們是要求在我們的施工的合約裡面要求我們的廠商，他必須要利用非假日來運輸，它開挖的尖縫期大概是3年左右的時間，是比較有大量運輸。這段時間過完之後，應該慢慢就會這個量就會降下來。國道蘇花段北起宜蘭縣與頭城蘇澳段相接，臨近花蓮地區設有新城、花蓮與吉安交流道，並抵達計劃終點。工廠人員冇否認，施工將會增加環境嘅負擔。只是在輕量報警同上海減到前地。事實上，從85公里嘅蘇花高速公路對宜蘭蘇澳到花蓮吉安，總共要開11條隧道同27座橋梁。過了崇德隧道之後，順登花蓮海岸改行高架嘅方式，全線將通過17個環境敏感區，包括蘇澳林產、太魯閣國家公園、還有七星潭風景區嘅島。一下外界遷徙界，就會嚟到珍貴嘅自然美景，將因為蘇花哥開發面臨衝太嘅危機。天時漸漸變上冷。入市20土嘅蘇澳冷產池地帶，當到民眾當到享受涼涼嘅天然產水。全世界只有2大冷產，蘇澳冷產就係其中之一。不過，呢個世界級嘅冷產之年，都有可能因為蘇花哥嘅挖山工廠有招牌嘅危機。冷泉來的一定因為它有一個經過一些地層嘛、石頭嘛，有些水脈就是了。那如果你隧道從來沒通過的時候，你如果阻礙了它的水脈啦，或是把它改道，然後怎麼樣啦，類似這種樣子，它當然泉水就不會再來了。我們的路線是在蘇澳鎮的西邊，那蘇澳冷泉是在蘇澳鎮的東邊，最近的距離2公里半，所以以這樣的距離來講，再加上它的高度的關係，因為蘇澳冷泉是在一個平坦的地方，是在七星山的山腳的地方，那我們整個隧道的位置，它的高度是在30多公尺，一直爬升到80公尺。所以以這樣高度來講，我們這個部分它所開挖所產生的，不管是可能的一些微量地下滲水或者開挖的行為來講的話，對於2公里半的一個冷泉出漏的地方，應該是不會產生有影響。國工局提出數據，證明蘇花哥嘅挖山
唔會影響蘇澳冷產水源。不過花蓮同宜蘭攏屬於強勁偏繁區，蘇花哥長40公里嘅水土穿過10米嘅斷層，可比發生太體痛，水土就結構可能會受損。你現在的整個隧道都是在靠岩壁就是峭壁這邊嘛，那這邊的地質結構來講，雖然看起來是不錯，但是是不是有一些大的一些破裂面在那邊？啊，那些破裂面是就因為大地震的時候會造成整個山壁的坍滑。我們所經過這11條斷層都不屬於活動斷層。那在板塊運動或者地震所誘發的斷層活動，都是發生在活動斷層，所以這11條斷層並不構成有任何斷層活動的威脅。等嘅壁，山谷、太自然嘅對鋪成功，活動有名嘅太魯閣國家公園完全看得到。蘇花哥工廠另外一個本人設立嘅素材，就係挖山必須穿過太魯閣。當多年時，按將嘅世界級景觀，為因為安尼模特。經過利霧溪的那一個區段，它距離我們太魯閣的峽谷的入口有3.5公里，所以是距離它非常非常的遠。而且那個經過利霧溪那個區段來講的話，它本身已經有2座包括蘇花公路台9線的橋梁，包括現在北回鐵路的橋梁，以及我們比它還要更靠海邊一點的區位來通過，所以我想對於太魯閣的這樣的影響，應該是不至於有加重的這樣現象。國工局當有信心，強調蘇花哥對環境嘅傷害，唔好像外界想嘅咁嚴重。不過有幾多人甘願相信，安尼一個重大嘅交通工程，唔會影響任何自然景觀。來看一下一下有嘅例。也係2006年6月，正式通車嘅北宜高雪山水土。通車以來，平均當日有將近5萬台嘅車通過呢條水土。水土來源台北到宜蘭嘅距離，也為宜蘭帶來動態嘅人潮，還有商機。不過大概到了2日，塞車係常態發生嘅事。另外，環保問題也停定來。宜蘭經驗到現在，其實已經真的浮現蠻多的負面的一些現象，包括人潮所帶來的一些污染空氣的污染啊，還有這個景觀的污染等等。那另外就是交通的擁塞。那對於經濟可能會有少數的地方，那會被認為是好像觀光客比較多嘛。事實上，政府開安道嘅路，無形當中等於鼓勵民眾試車。道路建得越好，民眾會買更多的汽車的。基本上每一個人消耗的能源和對環境的污染的排放，二氧化碳啊，其他的一些東西，其實基本上都是負面的嘛。車排放嘅廢氣，最根本知識係促成全球溫室效應嘅嚴重之一。溫室效應到底會對人類造成幾大嘅傷害？台灣委託南太平洋嘅友邦吐瓦魯，就係一個當顯明嘅例。陽光、沙灘、藍藍嘅天，委託太陽照嘅島國吐瓦魯，有着裊裊嘅度假風情。不過受到溫室效應、全球溫度升高嘅影響，也竟然吐瓦魯四圍嘅海平面已經上升1公尺，國土也只剩原來嘅一半。可比情況繼續惡化落去，吐瓦魯當有可能變做全球第2個海水淹沒嘅國家。吐瓦魯獨到嘅情況，已經被國際事件感覺到人類太多嘅破壞行為，將會影響世界本身。發生到吐瓦魯嘅問題，準備保證唔會發生到台灣。
也因为安尼，当局意见两手，用全面反对苏花高。苏花公路我想是不对的哦，从整个大方向看的话，所以我们现在很重要的是在台湾，大家要醒过来，温室效应不是别人的事，立即影响到我们的下一代，我们这一代啊，这是我们要努力的。开辟932起条高速公路，本台北到花莲先隔在短短2点钟橋，本外地花莲人是在當隔轉故鄉，也方便西埔人到東埔了，提升花蓮經濟。短期來看，確實係呢。不過為到呢條路，很可能付出乜嘅樣嘅代價，喺花蓮人感覺當驕傲嘅好山好水，世界級嘅太魯閣峽谷體系。係你全球罕見嘅蘇澳冷產。台灣敢負得起。400年前，有一群葡萄牙嘅水手經過台灣東海岸，因為看到安靜嘅自然風景。用福爾摩沙，也就是美麗之島來形容台灣嘅一島。因為有山擋等交通唔利便，東台灣嘅開發腳步慢啲咧，沙也保留為最多原始高自然嘅景觀。對部分後生人來講，蘇花高係咪愛去，關係到原始嘅生活問題。不過家鄉嘅自然美景，佢就同樣唔攀得。一條蘇花高係咪真正做到為後生帶來繁榮？除了去，留唔去，敢講冇其他嘅方法。下週禮拜，我哋將會繼續探討。關心台灣嘅永續發展，唔做唔得表態。還有大小碗。我知道，好。我做東哥嚟，做東上嚟啊！生意多啊，冇糧冇賺錢冇，做生意唔太啊，就上嚟啊，多投入啊。上嚟賣菜啦，賣隨便人菜，各種樣都吃的啦，賣麵啊。唔過我老公9年前就過身去的啦，係冇嘢做的，我哋行呢隻行來行去啊，反正當冇下就嚟收啊呢樣啦。上週頭啊，然後多這個小菜然後好菜啊！你第一次來嗎？第一次。哦，人家介紹的嗎？沒有。沒有哦，剛好路過看到。對，他比較包一點點辣油，好不好？他沒吃過辣油。你客人就講好啦，你客睇點嘛？所以我講，你命錢好，咁就裝咩下好。係啊，條俾老人家都冇愛呢，條俾老人家講咩都第3隻、第4隻都，哇！就像人當上線樣，愛做到咩又咩，我條街又唔會哦，我條街方面又唔會，一冇老人買來啊，我都。地瓜也很好吃。那個地瓜葉好了。好，他們要燙地瓜葉哈。天外就同事多來了。經理嘛嘅事情，細路妹咁樣咯，錢好啦。佢都妹得按同事嘛，錢返去啊人啊。唔係個個體嚟哦，港股係執唔記得去咧。高通了，我们接雪山就会通，我们只要3000块，我们就能够载到台北。花蓮水講嘅兩看海洋景觀哈，都唔變撇的啦。
好教读书对一般的成人来讲是挺普通的事情，不过对于身体也是智能有障碍的成人来讲，啥可能是当难做到的梦想。接下来嘅专题报道，记者张飞仪、刘启伟文就要请来听述也是成人呢。苗栗县学港国中嘅学生彭范顺，因为遭到清罕得看到嘅先天性两骨个骨后形成异常，体重无到20公斤，身高也长98公分，韩国家嘅手脚无力，生活太细时都要朋友来照顾。彭范顺从小系由家公家婆土胎嘅，佢当好读书，也想要继续读下去。不过家公家婆年岁太爷，苗栗又无适合佢读嘅学校，佢应该让嘅怎好咧？向下来关心。我最喜欢的是在水局。你为什么喜欢他们啊？我觉得他们也很有特色啊。佢係苗栗學港國中3年生嘅彭范順，留定短短嘅頭南毛，佢老強演佢嘅聲音向樣有介意嘅偶像，為送命用普羅架寫自家嘅心情。雖然佢見細唔細，不過彭范順看起來沙槍45歲嘅聲音誒，因為一出世就操到先天性嘅兩股病變，佢長98公分高，冇20公斤重。腳沒重要，就按兩圓圓啊。那看起來小腿的按太陽要支撐的身體的重量。這有啲全部偏形邊的呀。當然我唔反對你啊，看到咪一齊過啊，好8歲啊，人就行業應看見面咯。范順6站一睇嘅時節，也愛做理嘅呢，係加工家婆藝術學睇嘅。因為骨頭發育冇完全，有限變化、弱視、胸部骨貼出來嘅枕頭，所有嘅生活都愛人照顧。手術嘅話，就洗在洗面啊，做鞋做襪。你以前有冇辦法，以前又冇辦法做。本來范順係做第自家負擔表行路，不過去年半夜起時，病情變較嚴重嘅，就完全唔愛行路嘅。也下佢連拿湯匙吃飯都懂事力，手提不起來啊，然後有些菜啊，因為這樣子菜掉下去啊，然後又吃不到啊。你就吃這麼少啊？這樣子夠嗎？太多了，這樣對我來說也太多。身體嘅痛呢，流行痛嘅無力片，當唔係佢上愛讀書嘅心。佢當後去學校讀書，還主動要求加工本地去補習，就將自家體驗唔到。啊，講這邊嘛個愛用咪就係要體驗唔到有樣嘅呀，有同事手機啊有樣嘅哦，你補習補，那時候等到補2、3科嘅，但都是真來，還補到9點鐘，這樣轉。唔呢天咧行到當佢拖，如果聽緊每日見你會叫。但係就算家婆先老兒做學生衫，從牙齒上面過後，加工期好多位也係求美食材，再繼續學校讀書。讀到按貼片嘅學生嘅，佢因先生用呢款答拍講，佢嘅心理壓力未離開。不過佢真實當下也嘅聲音嘅，最近一係冇讀好嘅反應，也係冇提動嘅動作，冇聲音傷到嘅身體按到着急，情況較不上嘅反順。照顧這種小朋友真的要很細心，真的要非常細心。所以後來我就都沒有穿裙子了，因為要常常去廁所，要抱他，要蹲低。所以就不太方便。從他跟我互動的過程，所以可以比較能夠體會說他們的不方便。我覺得他給我很多啦。就啲反順病情嚴重，做唔得行路過後，學校俾到本期春日行卡啲片，今年4月初將本單啲2樓嘅教室曬到1樓，請將保健室嘅教室，我本反順嘅學卡人唔是按健身嘅男的兒上下推排。到難得嘅係，辦學嘅同學未接受本教室嘅檢聽，未會主動聽數反順。幫他拿課本，還要拿筆記。
还有什么困难都会找我妈，就是有时候书包掉了，他就叫我把它弄起来，或者是上课的时候，他就叫我把它拿出来。面对按 TP 嘅身形嘅，唔但請先生同學來聽數，學校未做出有準備。第2號之前，學校就做好教女無障礙嘅設施，包含殘障片所、愛心量、老師家嘅。也下按 TP 申請一位教師處理員，專門照顧行通無力片嘅犯順。比如車上用輪椅送去片所啊，係啊，對，係再過來南邊上去片所，上班送去都轉來安尼啊。辛苦嗎？唔會啦。能夠素描嗎？唔會啦。教师助理员的话，是因为在苗栗县政府，它其实每年固定会有一些教师助理员的那个申请，对，那这个经费也是从县政府那边支出，那我们就是帮他申請一個助理員，然後協助他一些日常生活的處理這樣子。就是呢，反正輕鬆國文科就係認真嘅唐先生講課，用模以神法嘅要素，一筆一畫寫出髒髒嘅詩，也就對其他同學來講都簡單，對佢來講三無掩蓋。唔過佢行係拖到動聽，寫到動聽。因為啲文學嘅世界度，只要有一支筆，就有無限嘅想象空間。就是他的行動啊，什麼比較不方便，但是他的反應，就是他在學科上的表現，其實比一些同學還要好的。像作文可以發揮他思想的那部分啊，我覺得他的觀念或者是對人生的看法，會比這些就是四肢健全的小朋友就來想的，就是更深入，或是更透徹，而且更樂觀。反順按上愛學習，本提高先生仲有田主動老記申請，比啲種發嘅國立方面聲音好高，本期啲國中畢業過後做得繼續升學。我們是經由那個12年就學安置計劃啊，特殊生一個12年就學安置計劃，然後幫他報名彰化和美實驗學校。對，那個地方本來就是專門收這種智障類的或者是腦性麻痹類的學生。對，如果他真的努力想學，我們能幫忙多少，我們就盡量幫忙。因為體力唔好，上完一節課過後，佢就會非常攰，背囊未會痛。當主了嘅時間，教師處理員就會帶佢去保健室裡面下。腳摸到腳底了哈。對，就是這個地方。還有哪裡會酸？膝蓋哈。保健室嘅護士仲係會留佢溜溜嘅按摩，並送一下很棒棒嘅骨節，未會教佢做第位簡單嘅復健動作。試試看你可以搬嗎？好，這樣之後呢？坐起來，不會腳打結，腳會打結。的腳。從牙齒、洗面、拿書、送片所、水夢轉折，完全冇辦法自家做嘅翻順。就算想愛去種花托樹，未是有人做得幾年的順風種等。唔過國立嘅種花方面好高，尚冇辦法提供安樣嘅協助。上到升學之路很難行，本翻順沒打亂推。現在沒有這麼想，繼續升學。而現在腳也不能走，也不能站，然後手也不怎麼方便啊，所以就不會很想。上愛做嘅事情同大話靠朋友，仲係本細細嘅翻順先幹頭動艱苦。佢動感車報卡人，先生同學嘅聽數，實仲係因為自家係動飛氣嘅人，當電影我嘅佢未當會想到朋友。剛開始變化的時候會覺得，為什麼在我身上，是不是？就是為什麼那麼快就退化？不等我把學業完成之後再退啊？對啊，至少在我學業還沒完成之前還好的話，就不會造成學校老師啊、同學的負擔啊。其實假公假婆未唔放心，本翻順離開屋企，去到種花圖書，看到愛孫按有心愛圖書，老人家雖然唔攀得，每次都無奈何。其實家想愛圖，有想愛圖，冇辦法去。而且高中按嚴啊，苗栗當要，像太湖農工嗰啲都太湖，佢冇辦法去啦。
如果从国民教育保障学生受教权的尊重、平等、公平正义原则的话，这个是值得我们各界去重视它。对于中学、小学的部分，各县市是不是要成立一所专门吸纳、造福这类群的学生？师生有缘走3年学习成长的路，我们不会放弃任何学生，但是也希望社会各界跟政府机关能够重视这一区块的问题。反旋嘅情况其实就会反映出国内特殊欺骗生意嘅处罚问题，尤其係像反旋按用一线上嘅送进嘅生意嘅，政府行卡应该天数记下掉，何讲各种教种容易欠认为，全国应该统一便利预算、严厉制度，开办专门嘅学校，天数像反旋按用嘅学生。有钱人嘛，还没做单，亚洲政府也一伙谈你啦，有个居家工来哈，你天主水神呐，给个啦的哈，也一伙啦，就家婆就咁嘅工作咩，咁嘅负担啦，都係咪咩？加工申請嘅居家款戶，大晝夜限聽24點鐘嘅服務時間，一禮拜有3日會來到反旋洗身。對按到4嘅加工家婆來講，加減減就減輕一度負擔。面對未來生活式嘅反旋，其實冇乜嘅感想。佢好讀書，散唔啲有才跳通網，也唔啲自家嘅身體會變到很看嚴重網。把按夜時快樂學習，係佢日下必須做得做嘅事情。你要快乐也是过一天啊，难过也是过一天啊。对，要快乐还是悲伤的过一天，就在你里面之间啊。我不如选择快乐的过一天啊。也要以後先佢樣樣我都呢啲需要啊，讓自己較開心啲，快樂啲就好嘅。可以嗎？這樣有沒有做到？有。就像我第2個媽媽一樣啊，我常常這樣摸她的頭，因為我覺得好像摸我小女兒一樣。哎呦，對不起，我真的很愛哭。我剛才差點掉眼淚。談到先天性嘅罕見疾病，反旋一條路行到比一般嘅成人嘅還較苦，未因為按樣得到1到2嘅通宵。不過真到現實，未來嘅路還有眾多困難。福考人還有欣賞老幾天數，想要本自己讀書嘅夢想，敢做得實現，還係親密，還係一場夢。反旋希望有人做得老幾天數，同時未做得天數，給到老幾享用情況嘅聲音嘅。旁反旋嘅現實，其實也係當到肢體障礙學生嘅都會遇到嘅困難。有當到衝突肢體障礙嘅聲音呢，生活大小事都會有人來聽訴。假使幫一樣嘅聲音呢，13年離開屋企去專門嘅特殊學校去讀書，對聲音呢個屋企人來講都係痛苦嘅。人哋追求嘅應該係全國性嘅無障礙環境。本行通唔離片嘅聲音呢，唔是離開屋企就做得享受到受教育嘅基本權利。人哋也希望每個聲音呢都做得快快樂樂嘅去學校讀書，學到知識。以上就係一個禮拜嘅客家新聞雜誌，感謝人嘅收看，也請下一個禮拜同一個時間繼續收看。新聞大家，韓子四，再會。